大家好，我是国家京剧院的演员于奎志。我是李胜素。云大戏过大年，正月初一到十五上咪咕视频云演播，看国家京剧院经典大戏龙凤呈祥。云大戏过大年，大家好，我是评剧演员冯玉平。正月初一到十五上咪咕，陪父母一起看国家京剧院经典大戏龙凤呈祥。今年春节不串门，宅家舞伎云大戏。大家好，我是秦腔演员柳平。正月初一到十五上咪咕，陪父母一同看国家京剧院经典大戏龙凤呈祥。迎新春，过大年，吃年夜饭还得看大戏。老式年间老风俗，21世纪了，咱有新过法，咱们网络云端看大戏。看什么戏呀？当然是看经典京剧龙凤呈祥。这戏名多好啊，大吉大利。龙和凤是中华传统文化的祥瑞图腾，没有这动物是人们对美好的图景想象。龙凤呈祥是吉庆戏，寓意着祥瑞圆满。这是一出啊家喻户晓的三国戏，取材于三国演义，说的是孙权和周瑜不甘荆州被占，想利用孙权的妹妹孙尚香设美人计诓刘备过江相亲，扣留他，然后换取荆州。没想到诸葛亮将计就计，弄假成真，这刘备真就在甘露寺被吴国代相中，与孙尚香喜结良缘，最终化险为夷回了荆州。最后张飞在芦花荡迎接刘皇叔携夫人圆满还乡。刘备孙尚香英雄美人儿，人中龙凤，终成眷属。全剧分为美人计、甘露寺、回荆州和芦花荡四者。龙凤呈祥喜剧性很强，把孙刘两家针锋相对、明争暗斗，通过民间风俗的提亲、相亲和成亲的办喜事的情景，啊，将一部恢宏的史诗大片，愣是创作成了一部充满生活情趣、幽默动人的喜剧作品，人情味很浓，可谓是龙凤呈祥非偶然，千里姻缘一线牵。这出传统戏始于清末年间，上百年了，经过一代代戏曲大师们的创作演绎，甚是好看好听。这是一出群戏，角儿多，行话讲叫拴角儿的戏，生旦净丑哪个行当都有好戏可演。上百年的演出向来都是名家云集。今儿晚上的龙凤呈祥是由大家熟悉喜爱的京剧表演艺术家于奎志饰演刘备，李胜素饰演孙尚香，国家京剧院的名角新秀齐聚一堂，定能使您大饱眼福耳福。春节是合家团圆的日子，可是疫情阻断了很多朋友回家探亲的路，我们用龙凤呈祥这部开年大戏奉献给观众朋友们，咱们云过年。云过年就是这部戏采用了 5G 4K 的数字技术进行网络云演播，多机位多视角，台前幕后，使您对舞台艺术有一种身临其境的感受。我们还打造了云包厢，就是用云陪伴的形式，使您能够隔山跨水和家乡的父母亲友其乐融融的一起看戏聊戏，一同鼓掌叫好打赏。
大家好，我是尚长荣，过大年看大戏，在这里祝网络云端的戏迷朋友们辛丑牛年万象更新，阖家欢乐，牛气冲天，牛年大吉。云过年看大戏，大家好，我是川剧演员沈铁梅。龙凤呈祥庆团圆，牛气冲天过大年，咪咕舞起云演绎，引领看戏新潮流。大家好，我是京剧演员杨春霞。龙凤呈祥庆团圆，牛气冲天过大年，今年春节不串门，咪咕舞剧云演播，请在国家京剧院看大戏，我给大家拜年了，祝大家新年快乐，万事如意。今年春节不串门，宅家舞伎云看戏。大家好，我是昆曲演员杨凤一。正月初一到十五上米姑，陪父母一起看国家京剧院经典大戏《龙凤呈祥》。